阿拉伯要破产。金灿荣，特斯拉石墨烯电池，充电十分钟跑1000公里。在即将到来的第四次工业革命，不是在 5G 加互联网上面，在如下五个方面，美国很会创新的公司特斯拉，在它的实验室现在有一款石墨烯电池，充十分钟电可以让你的家用轿车跑1000公里，技术表现非常好。这项技术如果搞成熟了，坦率的讲，沙特阿拉伯就破产，因为大家都不用石油了，因此在经济上没有竞争力。据金灿荣教授估计，工业界努努力，终有一天石墨烯的价格会下来，这样还会全面取代硅晶片。第二是基因工程，第三是人工智能，第四就是量子技术，最后一个就是核聚变。但值得我们国人骄傲的是，中国人在这五大方向表现也非常好，全部都有巨大的投入。以色列、韩国、印度、俄罗斯他们是个别技术非常好，但总体水平不行，他们属于第三梯队，其他国家全部属于第四梯队。